一、二、三。风中的水花蕊，手机陪伴伊身边。一阵风吹来送清香味，感情线飞风中，用真心牵甜。风中的红花蕊，清水衫要来找你，一年的代志拢过去，爱伫心内满满的情意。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是李玉君小姐演唱的《风中的水花蕊》。这首歌同时嘛是台视60周年大戏《美丽人生》的主题曲，作曲是蒋山行老师，作词是游淑玲和尤美玲。这是一首 C 大调4拍子的歌曲，也速度呢1分钟88拍。第一个小节呢前3个音呢就要休息了。1、2、3。风中的水花蕊，嗦咪哆瑞嗦啦嗦2、3，嗦咪哆瑞嗦啦嗦2、3。风中的水花蕊，这个中呢跟那个水还有蕊呢，它都有一个转音在上面，请记得要把它带进来哦。风中的水花蕊，嗦哆瑞咪瑞哆瑞2、3，手机陪手机，它的转音呢在后面，陪伴伊身边，陪伴都有转音，手机陪伴伊身边，2再一次来，手机陪伴伊身边，咪发嗦瑞哆瑞咪咪嗦发发，咪发嗦瑞哆瑞咪咪嗦发发。一阵风吹来送清香味，一阵风吹来送清香味。发嗦发咪瑞哆哆哆哆瑞咪瑞啦西，发嗦发咪瑞哆哆哆哆瑞咪瑞啦西。感情线飞风中，用真心牵甜。感情线飞风中，用真心牵甜。我们唱到这里，主歌的第一段呢就唱完了。来给大家看一下往前面的这个我们在唱的时候呢唱歌谱的时候，这个小小的转音不用唱，可是唱歌词请别忘了每一个转音都要带进来。同时岳云老师空音口话的这些字例呢感情的感是闭口音，一阵风是促音，心大家读看麦，心对心呢也是闭口音。同时它这前面这一段呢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它有2个升高，一个升高的升的 key 升高一个 key 的音，就是呢一阵风吹来送清香味，所以这个哆呢要升它有一个升记要升一个 key 升一个 key 这个就是哆升一个升哆其实就是瑞降它就是这一个音呢，就是瑞跟哆中间的那个黑黑的键弹下去，就是唱这个升哆就对了。一阵风吹来送清香味，感情线飞风中，用真心牵甜。后边呢，还有一句呢。
我们在唱这个主歌2的时候呢，也有一句呢迄一年的代志这个音呢也是要升一个 key， 跟前面完全一样。同时呢，我们唱主歌2其实跟大主歌1呢很像。好，来我们来听，来嗦咪哆瑞嗦啦嗦完全一样啊，嗦咪哆瑞嗦啦嗦完全一样，嗦哆瑞咪瑞哆瑞，请头前呢风中呢水花蕊，加是红花蕊哈手机陪伴伊身边，这里是请水衫要来找你很多呢这个是旋律节奏一样，歌词不一样。风中的红花蕊，请水衫要来找你，咪发嗦瑞哆瑞咪嗦咪嗦发发，刚刚是发发对不对？来，你看这里旁边是不是发发？对，可是这里就没有发发，它只有发咪咪瑞嗦瑞哆瑞咪咪嗦发，迄一年的代志拢过去，拢过去。刚刚是旁咪旁有2个音，对不对？这个里没有去。那前半拍就下歌了刚刚的旁咪是后半拍才下去，这里前半拍就下歌。迄一年的代志拢过去，嗦发咪瑞哆瑞哆西哆2 3，爱伫心内满满的情意。再来一次，来嗦发咪瑞哆瑞哆西哆2 3，爱伫心内满满的情意。主歌2就唱完了来，空耳口这里心跟前面一样。空耳口呢，如果不是促音呢，就是闭口音，请要注意还有这里爱伫心内这个字呢这个字这个李翊君小姐唱的是低跟滴滴答答的滴同音了爱伫心内满满的情意。好，这样主歌1、2就唱完了，我们来把它连起来来唱顺便呢做一下比较。来，1、2、3。风中的水花蕊2、3，手机陪伴伊身边2、3，一阵风吹来送清香味，感情线飞风中，用真心牵甜，风中的红花蕊，清水衫要来找你，迄一年的代志拢过去，爱伫心内满满的情意。好，接下去副歌来，哆西啦啦咪瑞咪发嗦嗦哆哆，哆西啦啦咪瑞咪发嗦嗦哆哆。花开花谢，迄年时间已经过去。花开花谢，迄年时间已经过去。哆瑞瑞，哆瑞咪瑞，哆哆嗦啦嗦。哆瑞瑞，哆瑞咪瑞，哆哆嗦啦嗦。哆瑞瑞这个瑞只有半拍这个瑞就1拍咱风中的约束随风飞去，咱风中的约束随风飞去。这个随的前半拍要休息咱风中，咱也是一样，风中。咱风中的约束随风飞去，哆西啦啦瑞咪瑞
这个呢跟前面这里很像，但是没有完全一样哈。来，哆西啦啦，瑞咪瑞咪发嗦嗦咪哆来哆，哎，这就高上去有没有？来，哆西啦啦，瑞咪瑞咪发嗦嗦咪哆来哆，彼年咱阮咱你日日写着你名里。彼年咱分咱离，日日写着你名里，哆发咪发发嗦啦嗦，哆发咪发嗦啦嗦啦嗦。哎，刚刚前段主歌的时候呢，两个都要升，有没有啊？这里呢，很抱歉啊，这个两个拉都要降啊。哆发咪发嗦啦嗦啦嗦，风吹梦中的记忆，嗦咪哆瑞嗦啦啦嗦，哎，这跟前面那一句也是这个很像啊，可是有不一样啊，有不一样啊，所以请要注意哈，我们看谱唱歌来啊，一年一年。爱你，来，我们比较一下哈，再一个，风中的水花泪泪只有一个收啊，这里呢，一年一年爱你，你有两个音拉收，一年一年爱你，只有这个力不一样，嗦哆瑞咪瑞哆瑞咪瑞，哎，这里也是一样哈，这个来，我们看一下啊，手机陪伴你心一样啊，这里边呢一个 re， 可是它变成 re mi re 哈，所以其实很像哈啊，很像。来，我们来唱来，嗦哆 re mi re 哆 re mi re， 爱着咱陪伴日子，爱着哦，这个不是爱搞哦，哎，这个李玉君小姐她唱的是丢啊，就像丢猪笼救啊倒有没有？哎，那个丢啊港音哦，爱着咱陪伴日子，咪瑞嗦嗦哆西哆哆啦，看天星每夜阮真感动，看天星每夜阮真感动，感动要闭口吼，看天星每夜阮真感动，嗦发咪瑞哆瑞哆。哆西哆瑞哆，嗦发咪瑞哆瑞哆，哆西哆瑞哆。对你讲纯情的爱送予你，对你讲纯情的爱送予你。好。后段呢还有我们因为要换页，所以我们来把副歌的这一段呢再唱熟一点哦。来，花开花谢迄年来，花开花谢迄年，时间已经过去，咱风中的约束随风飞去。迄年咱分咱离，日日写着你名里，风吹梦中的记忆。一年一年爱你，爱着咱陪伴日子，看天星每夜阮真感动，对你讲纯情的爱送予你。好，来，我们换页。哎，我们换页之后就发现啊，这里有间奏9小节，1 2 3 4 2 2 3 4 3 2 3 4 5 4 2 3 4 7 2 3 4 8 2 3 4 9 2 3 4 1 2 3
嗦咪哆瑞嗦啦嗦二三，嗦哆瑞咪瑞哆瑞咪瑞。哎，这2句好熟悉，没错，它这个很多都是这样子的重复，只是有小小的变化。比如说这句哪里有变化？对，听秀兰英万滴记，这个滴呢哈，这个记呢。全面呢都是这里就下拍啊，前半拍就下歌了，但是这一句呢这个第句呢它的后半拍才 re mi re 啊，风中的水花蕊，听小兰永远的记，哎，就是这个知己的知要拉长一点啦，拉长半拍啦。风中的水花蕊二三，听小兰永远的记，咪发嗦瑞哆瑞咪发嗦发发，咪发嗦瑞哆瑞咪发嗦发发，春风吹来阮真心祝福，春风吹来阮真心祝福啊，阮呢这个请要读正确，就是你要准备一个鼓的嘴型，有没有？嘴巴尖尖的，然后呜，要发这样子的音，呜，然后再读一个问，好，来，我们试试看，来，问，对啊，这样子这个字就有完全的都读完，都有发音正确啊，来，春风吹来，阮真心祝福。嗦发咪瑞哆瑞哆西哆二三，对你讲我的心拢予你，对你讲我的心拢予你。刚刚这里呢，你呢，它是一个这个 re mi re 哆瑞哆啊，但大家现在呢，它只有一个哆，可是李玉君小姐还是加了转音，唱起来还是差不多了哈。来，继续就副歌了。花开花谢迄年，时间已经过去，咱风中的约束随风飞去。到这里呢，完全一样，接下去就有变化了哦。迄年咱分咱离，日日写着伫名里，青春心情的日记。前一段呢，他说的是什么弟弟呢？来，我们看一下，花谢花开迄年，你看。日日写着你的名字啊，风吹梦中的记忆啊。第一段呢说的是梦中的记忆，那第二段呢有不一样哦。日日写着你的名字，青春心情的日记啊，有不一样哈。来，我们从花谢花开这里来，花谢花开。迄年时间已经过去，咱风中的约束随风飞去。迄年咱分咱离，日日写着你名字，青春心情的日记。一年一年想你，想着陪伴的日子。后面呢主歌第4段啊，这里呢也是一样啊，这个旋律一样，但是歌词节奏一样，但是歌词不一样。一年一年想你，想着陪伴的日子，想着陪伴的日子。春风吹来，阮真心祝福。春风吹来，阮真心祝福。对你讲有影，
嗦发咪瑞哆瑞哆西哆瑞哆。刚刚呢原本想唱下去呢，但是因为这里有多了这个你后半拍才下歌呢，所以就反过来唱谱来，我们看嗦发咪瑞哆瑞哆西哆瑞哆。看这里不一样，对不对？你是在后半拍才下歌。对你讲有幸福送给你，对你讲有幸福送给你。咪瑞嗦嗦哆西哆西西哆西拉吉拉。这里呢我停了一下，有没有？西哆西都是低的哈，拉西拉要高上去哈。咪瑞嗦嗦哆西哆西拉西拉，咪瑞嗦嗦哆西哆西拉西拉。希望你陪伴幸福日子，希望你陪伴幸福日子。哆发咪瑞哆瑞哆西哆瑞哆。花蕊滴，花蕊点啊，这个字它念点哦，花蕊点，新点的点有没有？来。花蕊点风中飞，叫着你。花蕊点风中飞，叫着你。这首歌呢，因为中间这个主歌副歌穿插的时候呢，有些许的不一样，所以我整首歌呢，把它都写出来所以就没有反复的地方所以我们从头到尾呢，到这边就给大家演唱完毕。来，我们从头然后带下来，整个唱一遍来，1、2、3。风中的水花蕊，手机陪伴伊身边，一阵风吹来送清香味，感情线飞风中，用真心牵甜，风中的红花蕊，清水衫要来找你，伊一年的代志拢过去，爱伫心内满满的情，1、2、3，花开花谢。迄年时间已经过去，咱风中的约束随风飞去。迄年咱分咱离，日日写着你名字，风吹梦中的记忆。一年一年爱你，爱着咱陪伴日子，看天星每夜，阮真感动。对你讲纯情的爱送给你，1、2、3、4，2、2、3、4，3、2、3、4，5、2、3、4，7、2、3、4，9、2、3、4，1、2、3。风中的水花蕊，听惜咱永远知己。春风吹来，阮真心祝福。对你讲，我的心拢予你。花开花谢，迄年时间已经过去。咱风中的约束随风飞去，迄年咱分咱离，日日写着你名字，青春心情的日记。
一年一年想你，想陪伴的日子，春风吹来，阮真心祝福，对你讲有幸福送予你，希望你陪伴幸福日子，花蕊在风中飞，叫着你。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风中的水花蕊》，您还喜欢吗？这首歌是台视60周年大戏《美丽人生》的主题曲。好，今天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欢迎大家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 YouTube 频道来订阅、按赞并分享，感谢你，拜拜。